在这2年的音综节目中，基本上都是成名艺人的狂欢。至于那些音乐新人，可以说机会少之又少。在这段时间有一个非常不错的选秀综艺，那就是舞台2023。在这档综艺节目中，有很多选手都是老熟人，可以说是看综艺多的人肯定知道他们是谁，比如孟美岐、安琪、蔡维泽、李佩玲、徐若乔、王 OK、奥斯卡、庆怜、卓海豚乐队。除了这几位之外，剩下的几位或许也参加过一些综艺，但人气就有点没那么高了。咱们从舞台2023这档节目的选手配置就能看得出来，这绝对是要爆火的节奏。这类综艺想要火，导师阵容是一方面，最重要的还是选手部分。有1/3的选手是自带流量的，这就可以让节目的收视率立马飙升。尤其要说的是孟美岐和安琪2位，这都是选秀女团出道的选手，而且2人成名后都得到过顶级资源。即便是放在成名艺人的音综里，孟美岐和安琪都是人们眼中的实力唱跳歌手，更何况是这种选秀综艺呢？舞台2023这档综艺是鹅厂出品的，对标的是芒果刚收官时间不长的青年派计划。单从选手阵容上来看，我觉得舞台2023是要更加豪华的。青年派计划里的选手相对来说知名度有点低了，这对节目的收视率还是有一定影响的。当然，不可否认的是，2档综艺都是好综艺，里面的很多年轻音乐人都是相当有才华的，值得有一个曝光的机会。咱们再说回到舞台2023，现在节目已经播出到3公结束了。话说这档节目的淘汰率真的是太高了，这次又有好多位选手被淘汰了。既然有淘汰，那就有意难平。接下来咱们就简单说一下这几位选手吧。舞台3公，3人淘汰意难平，2人淘汰理所应当，1人复活引争议。第一，安琪。安琪被淘汰绝对是最大的意难平，不管是唱歌还是跳舞，安琪的实力都绝对是这些选手中数1数2的水准。安琪之所以会被淘汰，是因为输在了这档节目的赛制上，和她的专业能力没有任何关系。首先，免死金牌，在一开始的时候，安琪就凭借自己的实力拿到了1块免死金牌，但是她却把这个机会让给了别人。按照节目规则，免死金牌是只能自己使用的，但是安琪觉得弟弟妹妹们真的不容易，需要这个机会。其实安琪这个心态我是可以理解的，毕竟安琪自己就是选秀出道的，而且这条路她走的实在太难了。大家都知道安琪的颜值并不高，特别是在选秀的那会儿，妆造都是比较素的，而且脸上还有1颗痣，这样的颜值在正常逻辑里是肯定不会成功的。说白了，这样的安琪能成功，背后付出多少辛酸和努力，只有她自己清楚。现在看到这些弟弟妹妹之后，安琪是非常能够共情的，因为这些她都有经历过。其次，守护者。安琪在这档节目中一直都选择守护者，因为她想要守护每一个弟弟妹妹。作为一个选秀出道的艺人来说，安琪现在用自己的能力去守护在选秀路上的新人，这样懂得感恩，知道回馈的品质是非常让人敬佩的。实话实说，如果安琪要是没有这份保护弟弟妹妹们的心，那她肯定是可以走到最后的。话说，节目的规则确实有些难懂，但安琪的实力够强，她完全可以无脑选挑战者或者是继承者。不管怎么说，安琪淘汰还是很让人意难平的，因为她的实力和人品值得更多。第二，徐若乔。徐若乔的淘汰也是非常让人意难平的。在这些选手当中，徐若乔的实力绝对是属于上位区的。徐若乔不仅能唱会跳，而且她的烟嗓是很有辨识度的，让人听了之后非常舒服。在前面的比赛中，徐若乔也是选过守护者的。说实话，能在这种竞技类真人秀中选择守护别人的，那都是非常善良的人。在这次的比拼中，徐若乔和李佩玲、王 OK 3人合作的舞台实在是太精彩了。这样善良有实力的徐若乔被淘汰，自然是很让人意难平的。第三， Lily 被淘汰也是让人意难平的。在之前的几次公演中，
Lily 的表现都是非常好的，可谓是唱跳俱佳，大家都觉得她会是第2个之福。在这次的3公中 ，Lily 并不是输在了实力，而是输在跟错了队伍。话说 Lily 和安琪合作的舞台，大家也见识到了她的实力，要是继续有一个好队友的话，那她肯定能带来更多看点的。第4，冷水被淘汰真的是理所应当的，甚至可以说早该被淘汰了。安琪当时把免死金牌给冷水，其实就是一个最大的错误，因为冷水的能力不值得复活。在这次的公演中，作为队长的冷水可以说没有一点当队长的样子，要不是朴宇主动找冷水去聊这个东西的话，冷水还把自己当局外人呢。咱先不说冷水有没有当队长的能力，最起码当了队长之后，这个意识应该要有吧。如果要是当了队长之后，连团队队友的意识都没有，那真的就太让人尴尬了。在这一季的所有选手当中，冷水是失误最多的。话说实力不行本来就是硬伤，再加上没有良好的心态，每次失误，冷水确实是只配1轮游的。冷水被淘汰真的是让观众拍手叫好的，所有人都觉得这个免死金牌不应该用在他身上，因为有好多人比他更适合。第5，朴宇被淘汰也是理所应当的，因为他在这次公演中的表现真的很一般。朴宇这次表演的是一首原创歌曲，实话实说，从歌词和旋律上来看，歌是好歌，但朴宇的表现是有严重问题的。首先，这首歌的调太低了，根本不适合朴宇。既然这是朴宇自己的原创，那他应该把调定在自己舒服的位置，而不是这么低的位置。或许朴宇有自己的想法，但观众听到这样的低音之后是不舒服的，因为他驾驭不了。其次，朴宇太过情绪化了。朴宇这首歌是非常感人的，但是观众还没有被感动到，他自己就已经哭到几近崩溃了，这就会让人看得尴尬。自我感动和让观众感动是2个概念，歌曲唱好了是让观众感动，唱不好就是自我感动。朴宇这完全就是自我感动，可以说是浪费了一首好歌，被淘汰真不冤。第6，李天泽被复活是最有争议的。你要说李天泽有没有实力，那确实也是有的，尤其是这次公演中的演唱真的是太有范儿了。不过很多观众看到李天泽和王 OK 2个人搞对象的状态就有点无法忍受了。在这次李天泽被复活之后，他和王 OK 2个人紧紧地抱在了一起。实话实说，这是舞台竞演类综艺，并不是恋综。李天泽和王 OK 在节目中的各种互动，真的很难让观众相信他俩是单纯的友谊。在这些年的综艺节目中，节目组都很喜欢炒 CP， 但观众却并不是每次都愿意买账的。不管李天泽的实力到底配不配被复活，观众看到他和王 OK 的状态，都觉得这是节目组为了炒 CP 才把他复活的。舞台2023的剧本不少，而且还是连环剧本，看起来设计得非常精妙，差点就把观众瞒过去了。就说安琪的淘汰，很多网友为他鸣不平，说他不应该被淘汰，还有一些网友也看出了安琪被淘汰是剧本安排，但却没看明白这个剧本是如何设计的。下面我就来告诉大家，如我所说，安琪的淘汰就是一个连环剧本，换言之，安琪的淘汰是一开始就设定好的，而不是节目组临时起意要淘汰她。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节目组一开始给了安琪一个免死金牌，这个免死金牌就是为安琪量身打造的，本是用于复活自己，结果安琪偏偏要拿去复活别人。从安琪复活冷水组合开始，伏笔就埋下了，安琪后面肯定会因为没有免死金牌而被淘汰。安琪作为参赛选手中实力最突出的一个，要在这种节目中走下去，除了实力和发挥，他的选择也至关重要，而与其说是他的选择，还不如是节目组的选择。安琪复活冷水，你以为真的是安琪的意思吗？还不是节目组的授意，后面的一切都在节目组的计划之中，把安琪一步一步送进危险区，让他面临淘汰，这不是难事。因为第3场公演是团队作战，安琪一个人表现再好，如果被团队拖后腿，他也会掉入危险区。果然，
在第3场公演中，安琪的团队拿到了第3名，她掉入了危险区，只要掉入危险区，那就好办了，淘汰还是留下，那就是节目组一句话的事。鸡个推荐人复活了，2个鞋子进组的富二代没有复活安琪。陈嘉桦说，安琪原本有复活的机会，也是因为她自己的决定使然，一句话就把责任全部推给安琪，说白了就是安琪自己做的。这种说法似乎没有问题，那么安琪的淘汰自然就归咎于自己的选择，迎合了生存模式下选择的重要性这一主题。那么节目组为什么要淘汰安琪那样的实力选手呢？第一，安琪可能有别的工作安排，只能告别舞台2023。第二，通过淘汰安琪来增加节目的看点，从而获得更高的关注度。第三，为素人选手夺冠让路，安琪毕竟是出道歌手，节目组不可能捧她，所以只能提前淘汰她。既然这样，可知梦女王离淘汰也不远了。娱乐性质的综艺节目大都有剧本，见怪不怪，只是这种剧本未免太低级了。节目组想通过如此低劣的剧本欺瞒观众，就不怕步好声音的后尘吗？